有很多人他会有在半夜缺氧就猝死，突然心律不整，心脏就停了，增加猝死的机会。其实这个呼吸中止症以前我们叫打呼啊、打鼾啊，我们以前都觉得这没什么大不了疾病嘛。可是现在渐渐发现它跟高血压、糖尿病一样，是一个很重要的慢性病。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会长期缺氧，他睡觉的时候常常会吸不到气，打呼又会打断他的睡眠，所以他会长期睡不饱，缺氧，身体的发炎会很严重，很多心血管疾病，有很多人他会有在半夜缺氧就猝死。突然心律不整，心脏就停了，增加猝死的机会。突然心肌梗塞、中风啊、脑血管机会，都是一般人的3到4倍。而且这个问题在我们东方人尤其像我们台湾这摇特别严重。以前我们都觉得胖子才会呼吸中止症，才会打呼嘛。可是我们在东方人台湾发现很多人瘦子啊，哇，那个打呼呼吸中止都是中度或重度，很严重。才渐渐发现到亚洲人我们的头骨有一个缺陷，我们的头骨比西方人还要小，所以我们头骨有点往后缩。这个后缩的头骨呢，里面的空气、里面的呼吸道、口咽的容量就比西洋人还要窄，所以呢，同样这么宽，塞一样大只的舌头，就还有通道，但是空间变得更小的时候，你放上我们的器官、舌头、咽喉、软组织之后，剩下空间就很小。这些问题呢，其实以往没有什么好处理方式。有些人可以选择动手术，把喉咙这边的多余的软组织扁条线清一清，或者有些人甚至去把下巴的骨做整形，骨头打断拉出来再接回去，增加你的空间。有些人觉得哇，开刀好痛我不想开刀。那内科的治疗方式就是可以给你带一个正压的呼吸器，在你睡觉的时候使用，它就是一个鼻子的呼吸器，在你吸气的时候，它帮你吹气吹进去，然后它这吹气的力量就把你的呼吸道本来是在睡觉的时候塌掉的呼吸道，把它吹开，然后你就睡觉的时候就本来吸不到气，它帮你把气吸进去，你就会造成这些病人回来都会说哇，他睡觉睡得比较安稳，而且睡眠也觉得比较有精神。不然这些病人常常白天都会很累，很想睡觉。这些人的比例在台湾还蛮多的女生到中年可能有1成，男生到中年可能3成，更多到4、5成都有。但是他潜在人口几乎都不会来看病，但是其实他对健康有很大的危害，就我们的心血管系统、脑血管系统、呼吸系统、新陈代谢系统都有很大的影响。所以这个问题其实还蛮严重的，只是大家其实没有管它。所以当你有很严重的打呼问题的时候，其实你可以来看病，而且目前都有医疗方式可以处理的，无论是内科或外科的方式。但是研究有发现，你常喝酒常吃安眠药你会让你睡觉的时候那个喉咙的肌肉失去张力，它只要喉咙肌肉没有力气，你一躺下来，整个呼吸道就扁了，你打呼就会非常严重，就会造成很严重的呼吸中止症。所以长期饮酒的人就可能会造成你的呼吸中止症会非常严重。有些人如果一开始还不想做一些内科外科处理的话，其实可以改变生活形态啦，比如就是减肥、少喝酒或少吃一些那种会将肌肉松弛的药物，做一些运动，保持肌肉的张力、活力，试看有没有改善。假如都没有改善，而且严重度又维持在中度以上，我们就会建议开始进行一些内科或外科的治疗。他假如扁桃腺比较肿，他把扁桃腺开掉；他喉咙、舌头软组织比较多，把这些软组织清一清；他下巴后缩太严重，他把下巴骨打断拉出来再接上，这些可能就可以一劳永逸。但是里面有1半以上的人是没有办法靠外科一劳永逸，所以他最后还是得靠内科带呼吸器才能持续的治疗。当然你这个问题如果慢慢的有改善你觉得没那么严重也不是说你要带一辈子的呼吸器。有很多高血压病人在台湾可以发现他有打呼的问题，而且这些病人通常血压还蛮高的，有时候吃到2、3颗血压药，3、4颗都降不下来。那心脏科就发现他好像有打呼问题，然后就坐过来做检查。而且这些病人有一个现象，就是如果你把他的打呼好好处理有很多病人药物都可以慢慢减量，甚至不用吃药，高血压会不药而愈。所以高血压的病人又加上打呼病人，可以积极的处理，会得到很多的好处。如果喜欢早安健康的影片，请记得帮我们订阅、按赞哦，还要记得去按铃铛，才会接收到我们的通知哦。